这大家也不可以忽略哦。我们平常的一些姿态，像是含胸驼背，其实这也都会影响到我们的睡眠状态啊。一心，那其实来治疗所啊，大家都不是因为失眠来，都是因为肩颈酸痛来的啊，跟失眠有什么关系？但来10个，我就问那10个人说，那你们晚上睡得好吗？是，10个人都说不太好，要么就浅眠，要么就想睡很累，可是睡不着。为什么会这样？那刚刚伟如有讲，就是我们常都上班白天都这样，不然弄小孩都这样，驼背，肩颈都长期处于这个位置。微博。对，那这个地方，肩颈很紧的时候，我们呼吸也会很浅。你会观察到他们的脖子这边，这2个筋都好明显，有没有？很紧。然后脖子照相的时候，女生都说，很在意，就是拍起来为什么脖子那么短？那其实脖子有这么长，可是因为它肩颈太紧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分享3个很简单可以在家做的运动。我们把胸腔打开，脖子拉长，然后呼吸变得比较深。其实他们回去都试试看这样做，其实都会睡得比较好哦。好，那我们第一个叫做上顶天，下阔背。那我们2手交叉，脚微微张开。好，那手心翻转，顶向天花板，尽量手心往天花板拉伸，吸气。好，这个时候把我们前胸整个打开。好，吐气的时候，手再翻回来，我们做一个拱背。好，可以看到后背，我们这常是不是膏肓在酸痛？对。我们头放松，低下来做一个拉伸。好，再来吸气。这个好舒服哦。对，长高哦，而且会长高。好，吐气。阔背，做个3到10次，来吸气，好，阔背，吐气。其实这个还蛮舒服的哦。好，这个是前面跟后面，是。那再来就是侧面咯。侧面来，我们手心相对往天花板举高，这个叫伸展搭肩吼。来，我们搭肩，然后一手伸展，然后膝盖弯曲。像我们这个右侧在上面嘛，我们就把右侧拉伸。我们这是伸展我们的侧面，侧面这边，因为侧胸这边，我们胸廓其实它是3D 的，它会前后扩，也会左右扩张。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在这边最紧地方吸气，让这个胸打开，让我们侧边的肋骨可以打开，增加我们肺的空间。好，吐气回来。好，再一次来吸气，吐气下去哦。好，我们在最紧的地方吸口气，感觉这个侧胸啊打开。好，吐气回来，也是一边各做个3到10次。那最后一个，我们做一个大旋转，是前胸后背的扩张。好，2膝张开，好，重心移到左边来。那右手，往前45度，画个大圆圈。吸气，先把这边侧腰一样拉开，吐气绕过后面，看后面的大帅哥。好，把这边肋骨打开。好，来吸气，好，吐气，带到后面，也把这个肩常常会含胸，这个肩关节把它打开，这个其实都很舒服。做几个大家应该都觉得有点热起来。打呼不只会影响我们的睡眠品质，有的时候还会影响到我们的另一半。所以，我们平常到底要怎么样可以改善打呼呢？其实跟我们的枕头位置是有关系的，一心。我们身体有2个脊椎位置最容易变形的，一个是颈椎，一个是腰椎嘛。那脖子最常见，颈椎就是如果枕头太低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头会这样？对，假设这样。向后仰。那刚刚我们有看到呼吸道，对不对？你这个时候呼吸道就会舌头容易这样，嘴巴开开的塌陷，那你的呼吸道这边就会堵住，所以就很容易发出小猪的声音了。对，这个就有点像刚刚医师说的喉这边唱歌喽。好，所以那这个位置就要尽量避免。那还有一个是枕头太高，太高是不是会变成这样？对。它也会压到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样也是会夹挤到我们的气道，也会呼吸不顺。那你到睡到一半，突然没气就会醒来。是。好，所以最佳的位置就是尽量的让脊椎跟呼吸道在你平躺放松的时候，是在耳垂、肩，还有我们胸腔这边是一直线的感觉。那你会观察到你的气道是一个平顺的，没有阻碍的。好，那再来一个位置就是我们腰椎。腰椎最常发生就是大家侧躺的时候啊。哇，都睡死了，变这样，对，翻得乱七八糟。好，这个问题是在于你的腰椎受到扭转之后，神经的压力会造成它控制的下半身肌肉非常的紧绷，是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的腰长起来就会，好像闪到回不来这样。那这个时候会建议大家改善方法最简单，再拿一颗枕头来。枕头，好。
夹在两腿中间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观察到你的骨盆不会有旋转，骨盆是在正的位置，这样你的腰椎神经的通道是打开的，那你的下半身就不会紧绷，然后早上起来也比较不会腰酸背痛。好，所以大家呢平常要调好自己枕头的高度。如果打呼的时候，其实最困扰就是除了呼声大声之外，早上起床都会口干舌燥。这时候我们可以怎么样训练我们的呼吸，预防打呼啊？一心，那如果你有轻度到中度的睡眠呼吸中止，或是这种打呼的问题，其实我们不一定要透过加压的一些呼吸器，我们其实平常借由训练我们鼻呼吸，还有就是我们嘴唇跟脸颊还有舌根的这些力量，让我们的肌肉可以稳定的 hold 住我们的呼吸道的那个通道，那就可以很明显的获得一些改善哦。好，那第一个就是我们要练习鼻呼吸。好。鼻呼吸就是，好像大家就觉得呼吸不是用鼻，很正常吗？对，没有。刚刚大家有没有印象？刚刚有一个小朋友，他从小就是鼻子过敏。对，那大家鼻子过敏就会发现嘴巴打开，就这样，用口呼吸，有点喘的感觉。那用口呼吸有个问题是，你的舌头其实都在比较下面的位置，它不会顶到上颚。对，你呼吸看，你嘴巴打开，你让你没办法，因为你要留通道出来。对，所以就变成，那你长期这边就没有办法顶上去。所以我们练习鼻呼吸，就是你把你的舌头顶在你的上面的颚骨那个平台，顶着它，嘴巴闭起来，不要讲话，不要张嘴，1分钟先试试看。哦，好像很容易1分钟，可是对于长期这种用口呼吸的人，其实是很困难。好，那第二个就是练习我们脸颊跟嘴唇闭气的力量。那我们把嘴唇上下唇用力抿住，脸颊鼓气。好，先把气鼓到左边，嘴巴不能漏气哦。好，来鼓到右边。好，每一边3到5秒，再来人中。哦，所以每个地方我们都要出力。对，那还有下面、下巴，对，那难一点就是鼓起来，给它阻力哦。像我们往左边的时候，这样就漏气了。你要能顶住自己，不要张，不能噗这样子。那其实做几个这个都会酸酸的，有没有？脸颊这边嘴巴都酸酸的。那第3个是什么？微笑弹舌的练习，嘴巴打开，上扬15度。好，然后呢，舌头刚刚不是顶在上颚吗？往后弹啊，这是练舌根的力量哦。半夜在抽筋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的脚是完全没有办法动弹，而且甚至非常的疼痛。一心在发生抽筋的当下，我们脚可以怎么样做缓解？好，第一个，不要紧张，因为真的很痛啊。对，不紧张。因为呢，你一紧张起来，你的中枢神经、大脑、交感神经一兴奋会怎么样？你就是要更紧绷。对，更紧绷，就会更痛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疼痛，所以来第一个深呼吸，放轻松，然后它是不是丢起来？抽筋就是这样子嘛，像瞎子一样这样。这个腓肠肌收缩，所以我们很简单，我们就是好放轻松以后，慢慢尝试着能不能自己把脚板搬起来。如果不能呢，请你慢慢站起来了以后，坐起来以后呢，慢慢把它往反方向搬起来。那如果可以，膝盖这边慢慢打直，因为腓肠肌是2个关节的肌肉，所以这个地方也是膝盖也很重要。对，膝盖这边打直，然后伸展个30秒到1分钟，它慢慢就会肌纤维就会拉开了。那第2个就是，如果你要预防的话，其实睡觉前我们拿张椅子啊，就可以做个简单的伸展。那我们要把伸展的那一只脚放在后面，那这边采取弓箭步扶着。那注意哦，很多人拉筋这样拉，我筋结果完全没有拉到小腿，对，因为你的这个脚趾头朝外啊，这样就没有拉到腓肠肌。请把脚尖5个脚趾转到正前方。好，正前方之后，你就会看到，其实柔软度并没有那么好，然后尽量把脚跟踩下去。好，然后慢慢往前往下蹲，膝盖记得要打直，因为你弯弯的，又拉到了，因为记得腓肠肌是双关节的肌肉，膝盖、脚踝都要把它用力打直，拉一样30到60秒，让它放松，然后拉3到5次就可以。大家好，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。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欢迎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另外很重要哦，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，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。